我想起那吓唬我们的小子包里有很多纸上画的一些地图一样简陋的图，也许上面会有点线索。这个时候病急也就只能乱投医了。往前有7星一关，后面是个连闷油瓶都要磕头的怪物，哪边都不能去，这里最安全了。我坐到地上，摊开那些纸乱翻起来，其中一张我看得出是他们打盗洞前的设计图，下面写了很多设想，特别是关于血尸墓的设计和推测，我看不太懂，写得非常凌乱，就看到了几个琉璃鼎之类的字。看样子他们为了破血尸墓的机关花费了很多的心思，不知道最后有没有实施。然后还有一张，上面画了一个张牙舞爪，类似于树又像是一只鬼爪的东西。我又把那些纸翻过来，终于让我看到了一张有点意义的东西，上面是一个墓穴的鸟瞰图。我看到湖底隧道，然后又是放置7星一关的地方，画得非常清楚。然后我们下来的那个墓室没有画上去，看样子他们还没到过那里。我还看到了我刚才爬过的那个盗洞，那个分岔口也标得很清楚。我看到如果我选择另一个口子，到了一个地方竟然断掉了，上面写了一个字他，意思已经很明确了。我想通过盗洞回到地面的愿望已经是破灭了。我再看这图上最离奇的是，在我现在站的这个地方的左边，没有任何道路可以连通的地方，竟然还画了一个墓室，而连通这个墓道和墓室之间的是一条虚线，这个墓室好像是在另一个空间一样的感觉。我不由得去摸了摸我后边的墙壁，难道这墙后面是个密道吗？我仔细观察起来这个洞，回忆了一下爷爷笔记里那些石头暗门的构造。一般来说，如果要这个机关1000年不腐，那就必须使用石头和水银来激发，那激发装置必须是一块平板，这墙上都是一块一块的铭文雕刻，如果真的有暗门，其中必然有一块能够活动，但是这一块又必须位于非常难以被注意到的地方。按照这样的思路，我俯下身子去看石壁和地板处的位置，果然有一块4方衔接的石头非常可疑。我一按没有反应，但有些松动，再一按还是没有反应，于是就有点毛了，站起来就来了一脚，这一下子就听到了咕噜的声音。我那一刹那以为按照一般国外片里，那墙都会翻转把我带到隔壁去，要么就是墙像一扇门一样打开，所以我脚下的地板突然一空的时候，我一点防备都没有，整个人就掉了下去。这种设计哪里叫暗门呢？明明就是一个陷阱。我暗叫一声不好，可能要歇菜，这下面不知道是什么东西，说不定就是几把挫骨钢刀。这是电光火石一般，我还没有完全想好，就一屁股坐在地上，还没来得及庆幸没摔死，手上抓的油灯啪的一声砸在地上，电池砸了出来，灯熄灭了。我顿时陷入到了一片黑暗之中。在现在这种情况下，这矿灯就等于我的命一样重要。要是没有光线，在这根本不可能有光源的古墓里，根本就是死路一条。我赶紧扑了过去，想把那矿灯摸过来。那矿灯的位置我记得很清楚，一下子就摸到了。那电池应该是在灯的左边，我随手往左边一摸，突然摸到了一只冰凉的手。我大叫一声，条件反射般的把手抽了回来。在黑暗中摸到自己没办法解释的东西是最让人讨厌的，而且摸到那手的一刹那，我感觉这手的主人必然已经死去了，
因为那冰凉和浮肿的皮肤感觉不到一点的生气。我忽然想起自己身上还有一些火折子，连忙打了一支。借着火光，我看到那地方躺着一具尸体，他的肚子上有一个很大的创口，创口上围着很多的尸别，这些尸别每只都有我的手掌大，颜色是青色的，不时还有一些小点的尸别从他的嘴里和眼洞里爬出来。我感到一阵恶心，这个人看样子大概已经死了有1个星期了，应该又是上一波盗墓队伍的牺牲品。难道他也是因为发现了这个机关，所以才死在这里的吗？我想到这里，忙借着马上要熄灭的光线，找到电池，往矿灯里一装，竟然又亮了。我松了一口气，那老板说这矿灯可以承受3米以上的撞击，看样子还真没骗我。有了灯，我照了一下四周，这个地方什么都没有，非常的简陋，是一个4方的地窖，四周都是不规则的石头垒起来的石墙，石墙上有很多排气孔一样的洞，黑黝黝的，不知道通到什么地方，不时从那些洞里也吹来一些凉风。我随即检查了一下那尸体，那是一个中年人，40岁左右，腹部被撕裂了，看样子是致命伤。他身上穿着迷彩服，口袋鼓鼓囊囊的。我从里边掏出一只钱包，里面有一些钱，还有一张车站寄存的纸条。我又继续摸，在他皮带扣上，我发现了一个钢印，上面刻着一行数字0220059，其他竟然没有任何能证明他身份的东西。我把他的钱包放在自己的口袋，打算出去后自己再研究一下。这里的建筑风格很像西周时候的古墓，又有一点像临时的逃生的通道。我想不可能会有人把墓修在别人的墓地之上，这里可能就是造墓的工匠给自己留的后路。古代的时候，特别是战国的时候，你要是参加了修贵族墓穴的工程，那就等于是死，不是被毒杀，就是和尸体被活埋在一起。但是劳动人民的智慧是不容忽视的，大多数的工匠都会给自己做一个秘密的通道，好让自己逃出升天。我用灯一扫，果然看见了一个非常狭小的门在一边的墙上，但是这个门距离地面还是有点高度的，下面有一个木头梯子已经烂光了。我估计了一下高度，我不可能跳得上去。这个时候，我看到有一张脸突然从通道里探了出来。我一看，不由大喜，叫道：“潘子，是我！”那潘子吓了一跳，也看到了我，但是他不但没有露出喜悦的神情，反而好像看到了什么恐怖的东西，几乎快从那通道里掉了下来。我正奇怪着呢，潘子突然掏出枪，枪口对着我。我一看不好，怎么？难道潘子把我当成粽子了？这下子冤死了！我大叫：“是我，潘子！你他妈干什么呢？”那潘子根本就像没有听见一样，一声巨响，那枪声在这地洞里出奇的响，那子弹几乎贴着我的耳朵呼啸而过，不知道打在我身后的什么东西上，一泡腥臭的东西溅了我一后脑勺。我猛转过身，就看到好几只青色的大尸别趴在墙上，几只大鳌杀气腾腾地扬着，有几只已经爬到我头上的天花板上，离我的脑袋只有10几公分。我刚想后退几步，离这些大虫子远点，突然2只墙上的虫子像弹簧一样飞了过来，一下子就飞到我的眼前。就在同时，又是2声巨响，2颗子弹从我的头顶飞过，凌空把这2只虫子给打爆。那真是打爆了，我一脸都是虫子爆出的液体。
这个时候，我听到潘子喊：“我快没子弹了，你他妈的还傻站在那里干什么？快跑过来啊！”有了潘子这个靠山，我的心里踏实多了，转头就跑。潘子又放了一枪，估计又打爆一只。这个时候我已经到了墙根了，潘子把手伸了过来，我一跳正抓住他的手，还好这石壁非常的粗糙，我的脚有地方着力，潘子只一拉我就上去了。还没站稳，潘子又把那短枪从我裤裆下面伸出去，又是一枪，那子弹壳直接跳出来打到了我的裆部，我惨叫一声，几乎晕了过去，大骂道：“你爷爷的，你想淹了我呀！”潘子骂道：“妈的，命当然是最重要的了。”我突然发现矿灯不在我的手上了，我回头一看，发现掉在那下面，那光源四周爬满了大大小小的尸别，青幽幽的一大片，不知道是从哪儿爬出来的。我问潘子：“你还有多少子弹？”他摸了摸口袋，掏出1颗来，不由得苦笑：“还有1颗光荣弹。”话音未落，一只尸别已经跳到了石道上，对着我们发出了吱吱的声音。潘子到底是当过兵的人，这应变的本领那是不在话下，直接变枪为锤，拿着枪管把那木头枪托当作锤头，一下子就把那虫子给敲瘪，踢了下去。但是这根本不是长久之计，更多的虫子爬了上来，我们连踢带敲，身上还是有几只爬了上来，那倒钩般的爪子一下去就带下去1块皮肉。我对潘子说：“我们快跑吧，这么多根本没有办法抵挡。”潘子问：“跑到哪儿去？”我一指后面，说：“这后面肯定是个出口，你看这坑道，绝对是古时候修木的工匠逃命用的，只要沿着这个跑，肯定就能出去。”潘子大骂说：“屁！我就说你们这些书呆子，就以为书上说的都是对的。我告诉你，这道我都走遍了，根本就是一个迷宫。我好不容易走到这个地方有点起色，要是再往后退，不知道要转悠到什么时候。”我一惊，心说难道是我猜错了？但是现在这个情况也没有办法去细想，眼看虫子越来越多，我大叫道：“那总比在这喂虫子强啊！”这个时候突然又是咕咚一声，又从上面的暗门掉下来一个人，正好压在那些虫子身上。这突如其来的撞击吓得那些虫子退开了去，那人骂骂咧咧地站了起来：“我的屁股呀！妈的，这是什么门？怎么还往下开呀？”他拿手电一照四周，大叫：“我靠，这什么玩意儿？这么多虫子！”我们一看，真是冤家路窄，这不是刚才在主墓吓唬我们那个摸金贼吗？那些尸体又已经围了过来，非常迅速。这人也算是厉害，把那手电当榔头一敲一支，但是根本就不顶用，马上他的背上就爬满了虫子，他杀猪似的叫了起来，手伸到后面想把那些虫子给扯下来。这个时候潘子突然掏出了他怀里的全部火折子，全部点上，然后一个纵身就跳了下去，我连拦的时间都没有。他就地打了一个滚，就翻到了那小子的边上，那尸别怕火，一只只全部跳开了。可是火折子根本不是长久的点火工具，而且刚才一连串的动作，那火就非常的小了。潘子大叫：“你这里还有没有了？”我一摸怀里，竟然还剩下几只，把心一横，心想：妈的，豁出去了，也学潘子那样一个纵身跳了下去。可是伸手不济，直接一个狗吃屎，手里边的火折子就脱了手，一下子就掉到尸别的堆里去了。潘子大骂：“我的爷爷呀，你这不是要我的命吗？”我赶忙爬起来，跑到他的身边。这些尸别既会着火，一时间也不敢扑上来。但是随着那火光越来越暗，他们的包围圈也越来越小起来。我不由得咽了口唾沫，心想：完了，
这下看来要歇菜